如果此时的你像我一样被困在了这片茂密的山林里面，这间悬空式的荒野小屋是不是你梦想中的荒野庇护所？悬空式的架构可以抵御野兽的突袭，饿了就来上一顿香喷喷的烤肉，这日子住到完全的不想离开。随着上个庇护所的搭建失败，这让情绪低落的我就出现在了这里。本想搭建一座庇护所，好好欣赏一下雪景的，可之前的一个不小心，让我的茅草小屋就烧成了灰烬。抱着一个不到长城非好汉的心态，我打算在这里再支起一座坚固的庇护所出来，而后吸取了上次的教训，使我这次的搭建却变得非常的谨慎。除了要考虑到小屋的搭建走向之外，其选址的因素也要考虑进来。在思来想去以后，我还是打算把小屋搭建在树杈里面，其一可以提防地面野兽的突袭，再一个就可以增加小屋的隐蔽性。随后在思路一下就打通之后，我便开始焦急地忙碌起来。忘却了肚子所泛起的饥饿，让我一直都沉浸在搭建的快乐当中。一个架构反复的摆弄了很久，总感觉都没有摆成自己喜欢的样子，长久的都保持在一个姿势，期间的酸痛或许也只有自己能够清楚，但看着庇护所的架构正在朝着一个好的方向发展，期间的辛苦也算是值得了。就在我把架构给它完善好后，地上的野草就引起了我的注意。如果要是和泥土相互的搭配在一起，那将是一个非常不错的粘合剂。稀释以后把它涂抹在架构上面，通过双手的按压，这样就能最大程度上的来解决一下架构之间的缝隙问题。而后为了解决自己的出行方便，给小屋搭建出一个阶梯出来是很有必要，但为了还要考虑到小屋的保暖性，在当下有限的条件里，草皮的介入是最合适不过的。最后还需要预埋一个小小的炉子，以此来保证屋内温暖的持续性。也只有把炉子给它引燃以后，小屋那温暖的一面就能让我进入美美的梦乡。